特派记者吕逸轩越南岘港报道。2017亚太经合会 APEC 领袖峰会今天登场，首先上场的是各经济领袖与企业咨询委员会 APEC 代表对话。我方领袖代表宋楚瑜与俄罗斯总统普廷毗邻而坐，美国贸易代表莱特希泽 Robert Lighthizer 代表美国总统川普出席，坐在宋楚瑜左侧。宋楚瑜也首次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同台，但双方并无互动。APEC 经济领袖正听取企业代表发表建议，安排21个经济体领袖在讲台上排排坐，会方按照字母排序，我方领袖代表宋楚瑜座位被安排在右边柱来第二位，位于美国和俄罗斯中间。宋楚瑜入座时和秘鲁总统库辛斯基寒暄许久，也与普廷握手并短暂交谈。宋楚瑜左手边原因是美国总统川普，但川普没有出席会议，由贸易代表莱特希泽代表出席。宋楚瑜和莱特希泽交谈了一段时间，右手边则是普廷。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坐在左边柱来第八位，根据现场画面，习近平比宋楚瑜先进场并上台坐定，宋进场后直接走向座位，两人并无互动。日本首相安倍晋三与加拿大总理杜鲁多也没有出席此场会议。去年 APEC 时，美国前总统奥巴马亦无出席此项会议。企业咨询委员会由各会员遴选推荐三位企业代表组成，每年提交建议给领袖参考，以加强公司部门的合作。我方今年代表为一枚董事长高志尚、 PC Home 董事长詹宏志与王道商银副董事长骆义军。